大自然真奇妙，就看你有没有注意到。风为什么吹？虫为什么叫？花为什么开？兔是怎么跳？只要细心来观察，就明白大自然的奇妙。我觉得有中了，有中了。十月许终于唱的比较好。对，我终于抓 key 了，这样子。大家好，我是拉迪赛，我是 Ivan， 我是 Slash。好，今天这一集呢，我们就还是这个职人系列是来那个聊这个昆虫专家，是螳螂专家。螳螂专家鱼。好，因为我们上一集就是有聊到他的养这个螳螂的经验这样子。对。不过其实真的是有蛮多东西可以好奇可以聊的啦，所以我觉得我们要这一集来问问看螳螂者怎么经营。对，就是因为他还有很多养其他种类的经验，因为我们就是打迪赛的秉持着科普的精神，带大家。还有，其实打迪赛本身其实对这个很有兴趣，是死类史，题目问不完，40分钟到了。没有啦，就是说，就当然嘛，就是我们就尽可能以一个保持一个好奇心，然后就是想要去聊说，那这一块嘛，对不对？就是借用别人脑袋可以看见全世界这样子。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很赞。好，那这边还是跟大家呼吁一下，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呢，或者是呢，觉得我们频道很有趣的呢，欢迎多多给予鼓励与肯定，或是留下一些评价。这个螳螂在挥舞，翅膀很帅耶，我还没讲完呢，好不好？然后。好了，就是也不给5星评价也可以啦，就留言嘛，大家来开杠好不好？而且我们也成立了粉丝专页，就是在Facebook 上面叫拉迪赛。好，虽然我们现在才刚开始啊，还没有什么照片跟东西，不过我相信这一集昆虫就可以放上去让大家批判一下这样子。好不好？那我们就你干嘛笑这么这样尴尬？好，我们就继续来开始上次我们还未完待续的话题，还没问完的话题，这样。对。不过因为我们刚刚就有聊到私底下有问那个我们的鱼嘛，就是因为他一开始是兼差养昆虫，然后养着，当然就是有一些累积一些客户啊，然后知道一些门路嘛，所以就慢慢的就是现在就是全职在养昆虫嘛。对，因为刚才聊到说，就是1年4季的电费都很便宜，这样。对啊，意想不到。如果想要知道哪家的那个冷气很便宜的话，而且我在想，它夏天可以这么便宜，是因为昆虫应该也不太会温度升高，不像人一样。可是它在地下室很容易就是凉，会吗？就是地下室会闷热吗？地下室通常比较阴凉哦。对啊，通常空气会比较不好，空气比较，所以它才要装。它没关系。他没关系，我比较好。那因为就是我们有稍微跟他私下聊一下，说现在这个收入还有水准啦，这样子还可以这样子。那可是我们都吓一跳之后，当然就说，那这样子的话，他自己在做，到底要付出多少？对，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养这个螳螂，或者他养这个昆虫，到底哪些地方其实是很辛苦，我们看不到的，或者他有什么职业病啊，对不对？又或者是说。他中间历经什么挫折，让他可能花了很多钱之类的嘛？看看有没有这方面的经验啊？所以我们就请我们的鱼，为什么讲我的名字的时候要有种特别强调一下，要强调一下鱼这样子，来分享一下，就是你自己。我们就先聊聊好了。你觉得现在你养螳螂应该算是你的主力嘛？对不对？对，没错。那你自己在养这个过程，你觉得它比较辛苦的地方比较困难的地方，又或者是你觉得可能现阶段对你来讲是比较头痛的部分，这样子。最辛苦的一定就是喂它们的时候了。喂它们，对，因为你上次有讲，你养几千只对，可能有上千只的，就是大概现在有30几个那个种类，然后可能全部这样的加起来，可能就有一个种类养30只，这样就快1000了。可以这样说，对。那有些热销的可能会多一点，这样子。对。所以可能1-2千吧，我猜。而且他们不能放在一起，所以不能，比如说以前喂什么是丢个资料去，像养猫养狗的这个重点。所以如果你有一只喂，对，没错，就是这样。所以你每次喂的时候，可能都要就是花好几个小时，甚至可能半天，就是之类更久的时间都在喂他一天吃几餐？他们没有很一天照3吃 K 笑，我一天就跳楼了。
在看，他就没办法来录音。对啊，我可能是你在喂食的过程跟你问这样子。对，大概1到3天喂一次啊，1到3天喂一次，那还好。所以我就是怎么讲呢？因为我没办法一天喂个2000只，所以我就是分批喂。然后，比如说这一柜，明天这一柜，明天 B 柜，后天 C 柜，然后第4天又轮到 A 柜，这样就无限轮回这样，每天都在喂掉。会不会哪天不然漏掉？漏掉的话就那一柜死光了，可能1个礼拜之后再看它，你就会看到已经死掉了。可是应该这样讲哦，就是说，那它有可能你如果忘记喂它，它至少还可以再多撑可能几天1个礼拜，还算可以。对，那喂是其中一个，但是在喂的过程，你都会看到他们有一些情况需要你去帮忙，比如他们可能已经那个空间不够，你要换大的给他。空间不够换大的给他。因为我们观众可能看不到，但是我们常常都是一只一只养在一个个的小罐子里面嘛。对，所以他们当然会长大。那小罐子不够的话，你就要换他们的那个大罐子。可是他在换之前，他至少还有那个空间可以吃饭吧？他会因为这样他就不爽吃啊？是不会啊，但是他们脱皮的时候可能就会失败，因为空间太小，挤压到了。是哦，脱皮的时候，空间不够就失败。那他是准备要脱皮之前，你要把它移开，他把自己包起来之后，你要再把它换到大一个空间。就是在他脱皮之前，你可能就要大概知道他可能差不多时间到，就要先换。否则如果你就是没有注意到的时候，他们在里面脱皮，可能就死掉，就拜拜了。对，你就死掉了。但他没有那么聪明跟你求救，然后那边看。对，因为他们没有声音，所以死掉就是死掉了这样子。所以你要非常的去注意到他的要去照顾他们这样子，然后打扫啊，打扫。对，因为他们总是会大便嘛。虽然没有到猫狗这样子，要挖猫砂，对，没有这么遛屎，但是累积久了，它还是会有卫生上面的问题。对，然后因为我们就是有上千个房间要扫，对啊，就是会花很多的时间。然后那多久要扫一次他的房间？这倒是没有固定，就是看到就看状况，该清了就要清这样子。但是吃饭是一个。对，是一个很头痛的事情。那怎么样判断他吃饱了没？他们看得出来，他们肚子你看得出来，他们这个是胖的还是像这样的肚子的大小，差不多那个胖瘦的程度就是刚刚好。然后刚刚好。对，那个他可能就比较稍微饿一点点这样。他的那个会扁一点点，比较小，对吧？像这个他就很饿，有没有？这个叫很饿。对，他可以那个，他可以吃饭，吃到很胖这样，看得出来的这样。那他会不会就说？就是他会知道说他自己要吃饱了吗？还是说你给他之后他就毛起来一直吃，然后吃到过撑，然后他可能就傲子这样。他吃不下的时候会把食物丢掉，但是他把食物丢掉已经吃到当他已经吃到把食物丢到不想再吃的时候，那就真的是过饱的状况。所以不能喂到那个程度，太胖，对他的健康太胖对他也不好这样子。而且他吃到这样子的话，你还要去清那个尸体这样子。对啊。可是你是喂虫对啊。所以你等于要一只虫把它夹。那你这样夹进去的过程中，它如果要你宠不了，你被你在夹过程它傲子，它会吃死的吗？还是它得吃活的？它一定是吃活的，因为他们只对活的动物有反应。他们才会去抓这样子。所以你要是不小心手劲儿太大，把那个虫给捏懊斗进去，它是不叼你的。对，通常是不太会理你，但是我们也会，譬如说拿个镊子这样晃一晃。把死有时候是骗得到他们还是会去当活鱼用的。可是这个更麻烦，因为你还要再花时间去那边让它有反应。对啊，如果你看我一只花10秒来喂，一天它分3批，所以一次喂800只好了。那不小心有10%要这样搞的话，就80只。一只花10秒就800秒除以6就是10多分钟，但是这个重复动作干嘛什么这些耗起来是半小时1个小时这样。对啊，对，然后再加上每天的就是换水是不用po 文章那个更新粉专，然后回答问题，然后出货寄货，
然后售后服务，然后再加上解决客人的那个疑问啊，什么之类，各式各样的就是加起来。统包，就是这样听起来，你这样一天工作大概要多久？超级久的，可能突然间觉得好像要10个小时。对啊，都感觉好像不止啊。早上起来到我们每天都晚上都2、3点多才睡。然后之前我不是说为什么想要跑过来那个就是卖小昆虫这一块的原因，是因为之前做设计都是做到半夜2、3点的时候，对，所以眼睛不行的，所以这样感觉好像没什么差别，不是一样吗？现在好一点是不用看，你不用看电脑荧幕了，没有蓝光了，也是一直在看啊，因为都在回那个，那不是都是一样吗？哦，对哦，对啊，好像没什么差别，但是做这对象不太一样，不过还是有差，因为你出货回答那个客服那个问题跟做经营粉专，它可能只占你一天的10%的时间，但你做设计是全程都灌在那上面的，钱也比较多，钱也比较多，这个啦，养昆虫的钱比较多，可以这样子说啦。然后另外一个是这个，怎么讲呢？比较像是自己的东西的感觉。那讲回来，你刚才讲说你要运送嘛，那谁帮你送？这怎么送？对啊，你怎么会叫那个拉拉木啊，还是叫宅急便叫邮局，然后或是包起来给 Seven 说你帮我做宅，你这会再被懊斗吗？你要怎么送去澎湖？对啊，对，这个确实是，所以呢，还是会请他们帮忙一下，但是可能就会包好一点这样啊。但是是哦，如果送的过程中还懊斗的话，你就等于要自己再对的，因为我有活体保证服务，所以我一定会保证到你手上是活的，而且是健康的。很远吗？有送到那个是澎湖吗？还是什么？台东嘞，台东、高雄真的还活着？都有。他们其实都会活着对，但他们都会活得蛮好的。还是说夏天的话就可能风险比较高？也都不会，都会活得很好。因为他这边拱没关系。我们包好的话，其实是没有太大的关系。可是如果他这样包着闷住啊，或者说天气太热啊，那边有空气那他不会就因为就懊斗了呢？不会，我们的经验其实都那个还可以，不是还可以，是很专业，很少发生过意外的是哦，所以几乎我们的想象跟他们专家里来讲还是不一样的。对啊，可能运送个100只，可能才死掉1只，可能。那还好哎。所以第一个过程是你觉得你每天在照顾他们，其实是很辛苦的。对啊，吃东西换他的环境，然后甚至要换他住的地方。对啊，因为然后还有譬如说如果有人想要养这个东西的话，他们一定会想要有一对嘛，所以你也要帮他们把公母分好，这样子。那有些比较不容易分辨的话，其实你就是我都会拿那个，不会，这个也是保证的，你给他错的还要赔的。也是啊，万一遇到专家高手，你这个很麻烦。对啊，所以我都拿那个微距相机拍他们的屁股，确认这个是母的，所以那都会很花时间。对啊，有一些比较没有办法。就是一眼就看出来那个公母的，就会需要比较麻烦一点。其实比想象中还要多很多事情呢。对啊，然后有时候可能还会想要办个小活动啊，然后就干嘛，线下接触活动，对吧？就是互动型活动，各式各样。那另外一个问题啊，遇到地震那种状况，哇，这个应该也很麻烦。掉下来真的，然后特别去做设计，你有保护好就对了。对他们这个倒比较不害怕的，是小事就是摔碎没什么关系。他们不会这样没关系。所以地震就哗，其实应该没差。真的。捡起来放回去就好。也是啊，他们在大自然的情况下，就是风一吹啊，或是被追捕的时候干嘛之类，也是各种东倒西歪之类的。对啊，所以这个地震不太害怕。你刚刚有说到卫生问题，他们会因为会有疾病干嘛之类吗？对，传染病会不会说这个？因为你还要清大便，就是因为哇，会不会一串就挂了问题这样？这个不会，但是可能会吃坏肚子。他们也会有就是拉肚子的情况。他会拉肚子，他会拉肚子。比如说像我们是喂红章嘛，那红章就是他们所以怎么讲？我们养红章的那个方法也要卫生。
否则红章吃了，比如说同伴的尸体或者是粪便，就像食物链的概念。对，然后螳螂又吃到就是满肚子红章都是脏东西的红章，螳螂就不舒服。那它会怎么样吗？死掉吗？对，它就是拉肚子啊，吐啊，然后会吐啊，会吐，然后就是会比较虚弱，那可能就要去额外的照顾它，比如说给它就是，我们都会喂它，比如说苹果啊，然后或养乐多啊，养乐多或者是蜂蜜水啊，就是给他们一点其他的补充的感觉。然后让他们比较恢复再吃，喂它干净再吃。那你有没有试过说让这它螳螂一直吃苹果啊、蜂蜜水啊？那后面会不会变很壮啊？对啊，很大只啊又肥美这样子。不过他们就是吃一吃、舔一舔、吸一吸，他们不会就是以这个为那个食物。有一个喝水的概念的这样子。就感冒的时候喝一点感冒糖浆啊。有一点这样的感觉，舒跑。那所以他如果要是身体有些状况，其实基本上都还是你自己来处理，他不需要带到什么兽医院啊，他也没有兽医可以救，也没有东西可以救，所以就很麻烦，对啊，所以澳子就是他真的生病了，其实譬如他受伤了或者怎么样，对啊，如果他脚不小心一节被折到啊，就他会不会就很快就呜呼去了？就不会，他们有再生的能力。这个有再生的能力，所以说只要不要太严重的伤，或者是致命的躯干弄到那就不行。就是比如断个手指啊，断个钩子啊，什么断只脚都还可以回来，但是那个也没有到那个100%的再生啊。那我另外一个问题，因为我想想看他有眼睛吗？有啊，他视力超好的，他的眼睛是2个大复眼，占头很大的比例。所以他们的视力其实非常的好，他们都是靠视力来那个定位猎物的位置。所以其实他可以看很远，对看很远到，对啊，他们对于动那个动的东西非常的敏锐。我刚想说用手去试一下它就马上喷上来，我现在怎么处理它好呢？那你前期刚开始在经营你的粉专干嘛之类的，这个客户会累积要花一段时间吗？会花一段时间吧。其实我觉得就是因为我自己喜欢这个东西，是真的有兴趣，所以我 po 一些照片 po 一些文章都是好有趣的时候我才会拍照，然后就 po 上去。其实我觉得就是应该大家观众也可能看得出来，你是为了 po 而 po，还是你是真的觉得很有趣才 po。那这样跟你买的消费者，他的年龄层落在哪里啊？这真的超多的，从小朋友，又国小生这样子，到就是年纪很大的大朋友都有。该不会阿公阿嬷辈的那种？但是大朋友他们通常都是那个，譬如说像我之前讲的摄影的原因，或者是他们买给他们自己小朋友，就是当礼物之类的。买这个当礼物啊？对啊，因为有些小朋友是很喜欢这些送给自己的小孩昆虫或小朋友之类的。所以各个年龄层都有。了解。那这样子，除了就是喂食照顾跟要注意他们随时的状况之外，还有哪一部分是你觉得也是比较辛苦的部分吗？或者说要付比较心力比较大的部分？繁衍它也是蛮累的一件事情。对，因为他们怎么讲呢？就是会蛮需要技术的。我举个例来说，好像这个兰花螳螂，它其实算蛮贵。为什么它蛮贵的？因为它繁殖非常难。繁殖非常难。它的公虫跟母虫的生长那个的曲线不一样。差很多。生长周期不一样。公虫如果你都不做任何控制的话，公虫会比母虫早2到3个月左右就成虫了。那但它们寿命又特别短，所以等到母虫成虫的时候，公虫可能已经老了，所以他们就错过了。所以在你一开始养的时候，你就要先分好哪些是公的，然后喂它吃少一点，把它放在比较冷一点的地方，让它生长比较慢一点，它们才会同时在差不多时间成虫。哇，你才可以配到它们，然后特别去控制它们生长周期。然后配了之后也不一定真的交配一次就
就会受孕，常常会发生。我明明就已经交配过很多次了，但生出来的蛋都孵化不了。对，所以他们就会比较高拐一点呢。那这些东西交配的，还有像刚刚的枯叶螳螂，其实也都会有类似的问题。然后蛋不会复育，对，或者是比较弱配，所以你就是在养的时候都会花比较多的心思去这个要再让它长慢一点哦，这个要让它长快一点哦。然后配的时候也不是他们公的母看到母的就马上配起来了，有时候就是不知道什么原因，他们就是搭不上，就是不来电，那就是就烦呢。你好不容易这个生长周期已经压的差不多了，就他们不来电，对吧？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但是你不会说那我就一批一批都这样，你就让他换个对象啊。他们就差不多同批了，然后就放起来，让他们自己互相乱交这样子。等下打架死掉。这就是这样，因为螳螂刚刚我是有攻击性的，所以你如果把它们放在一起过夜的话，说不定早上起来那个公虫就已经就被吃掉了。对啊，所以母的比公的凶哦。母的比公虫大。所以他可能打得赢他，所以他还没有跟他配到，然后他就把他干掉了。对啊。像这个兰花螳螂，它的母虫大概可以到6点多7公分左右，但是公虫大概只有3点多，最多不会超过4公分，就是一个这么大只，一个这么小只，你还要监控它，就在这个过程，你整交配不能吃它，你看到它的公起来，你要把它分开。对，通常我们都会在旁边盯着，然后那它这样交配多久？交配交配很久是不是？像这个，那我们就都用兰花螳螂。先讲兰花做例子好。好，如果他们真的都很顺利通过前面那个成长的差异，然后已经可以一起 match 了。对它，然后公的也真的有来跳到了母的虫的背上，但他可能还没有真的开始跟它交配，他只是想要先把这只母虫定下来。然后这个定下来的过程有时候可以很短，比如说几分钟就开始。有时候可以3天。你说他只是为了骑在上面稳稳的叫他说你这3天你都要监控他，这样子怕他被吃掉或干嘛之类的。我在猜他可能是觉得时间还没有成熟，但他因为可能在野外，他们要遇到一个就是异性不是这么随时都有的事，所以他们就会先霸占了，然后等到时机好不成熟，他就再上去。对，我猜应该是会是这样的情况。可是3天等不到他，公的就被吃掉，这样子。有这样的可能，在背上的时候是安全的。在背上是安全的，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下来。所以我们通常都会准备很大的空间给他们。那至少公的如果下来了之后，我不在旁边，他可以走到比较远的地方去。所以你有那种经验，就是你一个不留神，然后一会儿他被吃掉了，公的怎么有就只剩翅膀在那边。我好不容易就是那个把他们这样，可是你也不可能1 by 1这样养吧？你应该是同时期的，可能母的10只，公的也15只，然后。如果这只被吃掉了，那就再放1只进去，应该没有不行啊。理想状况是这个样子，但是会有很多事情跳出来，就是阻挠这个计划。这样怎么说？譬如说，可能刚好有个客人说，我缺公的那你又不能不卖它，对不对？你的公的就没了。对，那我的功能就没了，这样，或者他缺母的。然后或者是不小心，我之前卖给他的时候，公母分错了。真的有很多事情会影响到这个理想计划。对，然后或者是，对，就是我不小心养死了啊，或者什么都会，就是间接直接的影响。就是他最后到那个几率上，就是说那2只都差不多可以一起的时候，其实所剩的数量可能没这么多，没有这么多，对。然后他又生很少这样子，他生的话少的时候是很少，多的时候可以很多。那个 range 也是很广的，多的看到100多只，好听起来一样也不错。但是平均大概都是30到40只，然后少的话大概就2-3只这样子。那 range 也是很广。那会不会他30只生出来全部都是母的？你下次没公的再用？是不会这样子，通常都是有公有母，但是公虫的比例一定会比母虫多很多。
公虫比例会比母虫多很多。对那这样相较起来，那母的会不会比较，不是公的会不会比较，就会不会有谁比较不好养的问题？不会，他们养其实很好养，都还 OK。对，因为他们是蛮凶的生物。哦，就是他们的攻击性很强，所以他们的生命斗志力就好对，很多。攻击力强，但你们要进食积极的话，只要有吃东西就不容易死。哦，所以养是很好养，但是繁殖就我听起来繁殖也是很累人呢，而且你有30几种，然后每一种对啊，你都要这样子搞清楚他们的那个生长习惯，然后还帮他们配种，然后吃东西我就觉得很啰嗦了。对啊，我觉得这样听完吃东西算简单，只是花时间而已，配种才是麻烦。配种就是各有各的，一个是花时间，一个是花精神嘛。对，所以其实这个钱真的其实也不好赚。如果没有兴趣的话，应该是真的对，真的是你要喜欢这个东西，真的是喜欢的。就是动物其实我是比较喜欢的，就是觉得蛮有趣的这样子。好，我们深深的叹了一口气。没有，我这打从心敬佩啦，因为对啊，这个真的是很不容易啊。虽然我们刚刚知道说他听起来觉得这样子一年赚下来好像还蛮不错，蛮不赖。石类许说，你有没有那个？对，我辞职，我跟你做。辞职这样子，我听完我想，天哪，我配。你这样你要辞职了吗？好了，那螳螂的部分你还有没有什么要问的？我差不多可以问蜘蛛了。没有，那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说，那你现在这样以螳螂为主啊，那你后面有没有什么自己想要去做之后的发展，或者说你看到这个台湾这个市场，或者说这一块，你自己有没有什么想法？这样子，就是光螳螂还有很多东西可以做，很多很好玩的东西可以，像是 YouTube， 其实我也觉得很好玩。就是如果把这些东西全部都就是做成影片，那可能就是留下来呢。其实会，我觉得就是其实蛮有趣的，是会很好玩。但是你会很累。对啊，他倒抽一口气。对啊。然后像是标本的收藏啊，他们标本可以收集这些标本，其实也会蛮壮观的，蛮好玩的。你会做标本吗？我不太会。那个也要是一个技术，会一点点，但是很弱啦。对。然后还有很多像是说其实好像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做。对啊。反正应该是说这个东西的延伸出去还是蛮有趣的啦，还是蛮有空间的啦。觉得以后搞不好可以成立螳螂公司的这样子。它其实也应该算啦，对啊，艺人公司，只是我说这个开始可以规模化。对啊，你做教育啊，然后做影片。可是台湾能够出口这种动物去别的国家吗？出口我不太确定出口好像也不太，还是要看当那个国家的法规，可能要看那个国家的。不然你看羊只厉害的，然后日本人就说哇，这个我很想要带，出多少钱我都跟你买，那就厉害。但是日本的话很方便的，日本我知道他们是不限制昆虫进口的。所以他们可能种类很多，所以就是他们可以合法的进。它就有很多世界来的那种特别的滚种这样子。对，他们就台湾比较鸟模一点。台湾还有很多国家都很鸟模。对，德国啦，这个跟环境有关，要保护当地物种啊。对，各个国家的政策不太一样。好了，我们那螳螂就到这边了。那接下来就让石类学员想问蜘蛛。蜘蛛是蛮久以前养的，哇，蜘蛛可能是10几年以前养的。10几年前啊，这么久了？10几年以前。是什么蜘蛛？黑寡妇？黑寡妇没有养，黑寡妇那时候觉得有点可怕，我就没有买。但是就都是那些那个大懒多毛蜘蛛。全部都是那种很大一只那种有毛的。对。吃什么？吃什么也是什么小昆虫都吃，都食肉，吃肉，只吃肉。这个东西我转回来讲，所以你要养很多种类的小昆虫，让他们不要腻这样子。给他们吃，让他们什么？不要腻啊，吃腻啊。对啊。那他会吃腻吗？会吃腻，会吃。所以你还要再换一种给他们吃，还真挑食呢。有一些是会，像是怎么就讲回来的话，有些种类像是魔花，
他们很喜欢吃飞行昆虫，像兰花也是，跟他们的生活习性跟生长环境有关系。他们都是花螳螂系列，所以他们是栖息在花的附近，然后吃的都是蜜蜂、蝴蝶、苍蝇、蟒。蜜蜂比较大哎，他们如果它很大只他们可以长到很大很大只哎，所以相对的，如果你喂他们吃红蟑啊、蟋蟀这些东西的话，不爱他们就容易拉肚子或干嘛，就养不好。所以甚至有些他们是根本不吃的，所以像夏天的时候像冬天也是，我都会去山上捞蝴蝶给他们。你要去山上捞蝴蝶，就很麻烦。你真的很麻烦，你没有自己养蝴蝶啊？没有，那个蝴蝶不能自己养啊？可以养，可以自己养，但是你自己养的蝴蝶，那就觉得啊，那个好不容易养大，拿去喂，好可惜我花了这么久的时间，可是你捞回来那蝴蝶，它应该，而且你还要活很久吧？对啊，马上就喂掉了，所以那个。但是要是来一个下雨一直下，你也没有蝴蝶可以那个。对啊，那就算了，这样子没差啦。但是我的意思是说，那你要养蜜蜂？那之前有啊，之前我就在院子里面养了一窝蜜蜂。所以你要跟那个采蜂人家一样。对啊，你要全身穿的那个。有啊，我就去，然后还被叮了。你有没有考虑搬去山上住了？这样你取材真的有，真的有。哇塞，你真的不容易耶！真的是，我对你真的是。各位观众，冬天你要去哪里抓蝴蝶？不好赚。对啊，冬天没有办法抓蝴蝶。其实冬天是有蝴蝶，但是冬天通常阴雨比较多，也比较冷。对，蝴蝶就是冬天你要大晴天的时候去，就会有蝴蝶，还是会有。台湾是一年四季都有蝴蝶。这个礼拜可能就。我想象他拿那个网在那捞蝴蝶，我改天就是在路上看到有人在捞蝴蝶，鱼好。对啊，鱼，对，真的是。所以就是他们像你刚刚说，是不是家里面养很多东西？那个他们的饵料，就是真的是会有很多。好，来，你蜘蛛要不要继续问？我觉得你真的是就是好玩呐，浇熄你的热情了吗？不是，我现在就是我去网络上面山里面，蝴蝶真的真美丽，去罗小扇扑流萤。萤火虫也吃吗？什么？萤火虫啊？萤火虫没有抓，但是其实萤火虫其实也是一个蛮，你要养它，对，蛮有趣的。你有想要养它吗？有想要养。你对啊，还没开始养？对啊，养过3只吧。可是它是不是生长周期短，也是很短的？对，这个因为我就是拿到这个3只没有认真养，所以我没有认真的养完一个周期。蜘蛛，快点，你不是很想？蜘蛛，对，蜘蛛有什么很特别的蜘蛛？这个蜘蛛太多了，它的种类非常非常多。应该这样讲。那换个问题，蜘蛛感觉比螳螂更有攻击性跟危险性，对，对不对？没错。所以应该也没办法。还是你不养毒蜘蛛？蜘蛛都有毒啊，全部都有毒。全部都有毒我们一般家里少会。对啊，有时候看到没有毒的蜘蛛，那个也有毒，只是它的毒很微弱，对人体是无害的。所以它其实是有毒，只是它的毒不够强而已。对，像那个毛蜘蛛那些，它们其实也都有毒，只是对人类来说会不会致命，或者是跟蜜蜂一样程度呢，还是跟蝎子一样程度就不太一样这样子。蝎子啊？那你蝎子有没有试过？蝎子没有被蛰过。你有养过？有养过，很好玩这些东西，你不觉得真的很有趣吗？他蝎子打架是真的用他那个翘起来那个，然后在那边打架，真的。你养的是那种有黑色的那种很大。你要是被偷到不就挫赛了？对啊，那个有会毒死你那种。有很毒的，就是全世界排名第一、对，那种，但是也有就是跟蜜蜂毒性差不多的，就是了不起就就是肿起来这样，然后就是整个跟香肠一样这样。你就拿尿去敷一下就没事之类的这样子。所以是真的拿尿敷在伤口上就好。我没有这样试过，因为我没有被蛰过，我很小心就没有被蛰过。但是你养那个都是很毒的吗？还是你都养没有很毒的？以前养蝎子的时候也有养很毒的，有养过那个以色列杀人蝎应该是第1毒，第2毒。Discovery 有讲过，你有养过那一只？有。你怎么搞到那个？那个台湾应该对啊，你又不能进口。台湾有在卖，台湾又是前辈的，对，可能应该对。现在应该那法规对于这个东西，台湾那种不是台湾本土种的，但是他是以前人把它搞进来，他们对这个东西没有去做一个规范。对啊，或者说对没有规范。真的对，
只要就是反正你在台湾落地生根就算了。对，没错，就是这个意思。但是现在都不可以再进。既往不咎这样子。但是你要是把它大量繁衍，它也不管你这样子。但是蝎子没有啊，蝎子不是昆虫，它是节肢动物。哦，它算动物，它是算动物，所以蝎子记得应该是可以合法。动物就可以进口了。对，它看种类，像那个你说那个黑黑大大主要有2种，主要是帝王蝎跟雨林蝎。帝王蝎现在已经禁止进口了。但是雨林蝎的话，应该还可以。大大那个，我实在是没办法体会，就是养这些我们的好很开心的感觉。我觉得你的家就像是一个动物园，对，昆虫博物馆。动物园很好玩。以前小时候游乐园不是有昆虫博物馆，很多种那种动物在里面，昆虫在里面。我是进去后会很快就走出来那种，我就迫不及待想要去玩云霄飞车那一种。我就是出去小时候或现在出去的时候，譬如说去那种比较山林一点的地方啊，都一直在盯着那些树啊，看那些草丛啊，这样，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虫可以抓。这真的厉害，你酷毙了！这个我真的无法。我小时候我被我爸抓去钓鱼，我都嫌那无聊。对，他锅东鹅啊，就那边等鱼，然后他也可以很享受那边吃泡面，然后这边说那个鱼，然后等一下跟他搏斗的快感。我想说，他都不来，我先无聊死，我还跟他搏斗。乌龟，乌龟，水龟。我通常都是养水龟跟泽龟。杰尼龟、水龟是长怎样？杰尼龟这种东西吗？水龟啊，水龟就是水龟会很大吗？也是有各式各样的，也是可以长到很大的，然后也是小小只的也都有。因为他刚刚原本有讲，他有看过那种很大的鳄龟、陆龟嘛？对，那个鳄龟、陆龟可以长到就是好几百公斤去，对，到几百嘛，对，可能几十公斤一定又有了。因为我看那个我不夸张，这个做的大概多长？90乘70，那个乌龟可能就这么大只。然后我操，这么大！你那个应该是什么象龟之类的吧？好，动物园也有啊。动物园他就说它壳会一直裂开，然后它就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对，应该是象龟啦。那水龟会长那么大？水龟没有那么夸张，但是半张桌子应该也是可以有。那这样，你养过很多东西吗？我问，你觉得最难养的是哪一个？人类感觉。女朋友是吧？哎呀，对，你讲倒是没错啦。你真是出乎我意料你怎么这么那个拐？你好棒哦！我想，你会认真想，哪一种动物呢？人类应该。熊贼摸你狼啊！连富裕都很难的。对啊，我是蛮懒的人，所以我都养那种懒人宠物。所以不会有那种会动来动去，然后太过活泼的，很麻烦的，我就会有点，或是像鸟那种，对，像鸟我就几乎没有养这样子。因为我好像是很想要养，但是像我很想要养老鹰。对，老鹰，我真的是台湾可以养老鹰吗？可以，就是几年前的时候已经开始合法开放几种的老鹰可以养。对啊，可是为什么这种东西是禁养的？以前是禁养的，现在已经为什么？就是说他为什么要禁止这个东西？以前不知道以前那个时候还没有研究。是因为老鹰你养它会，你要是不够好，不够处理好它会攻击人吗？或者说怎么样之类的？不知道是不是对人有危险性？以前的真的不太确定为什么他们就是禁止，不太知道。所以会不会过阵子我们就要访问你老鹰的过程？应该短期之内不会，未来可能再过个10几20年之后，说不定会有很有。没有，就等他哪一天搬去山上。对，他就可能什么老鹰啊，哪一天他连黑熊都搞到了，我跟你讲。那个不能讲，那个就要关消基金，然后不能拍给你看。或是那个什么穿山甲啊，然后什么那个地质啊，那种猴子啊，你应该是那个博物馆馆长这样子。没有了，那个应该是不会。对。好，我觉得老鹰很酷老鹰真的是太麻烦了。所以你有想过老鹰要怎么养呢？对啊，我有问过朋友怎么养。那再讲回来，那你的家人呢？就是知道你养这个，然后跟你之后对你的经历嘛，蝎子也有啊，蜘蛛啊，然后什么螳螂嘛，老鼠，所以是杰尼龟杰尼龟，然后蚂蚁、蟑螂啊，对，
那他们，你觉得这样子对你家里自己有没有什么意见声音，或者你在沟通这一块会不会？他们会不会有一些反排斥？但我都有另外一半之类的，把他们管理好、关好，不要让他们跑出来的话，其实就没差，比较。对，只有小时候那个螳螂的事件让你骂。对，那个太小了，那个我自己也不知道那是怎么回事，这样。一回去突然说妈，哇，200只了，可能小学生可能1、2年级的时候看到，哇，好开心的螳螂，把它抓回来，真的是不知道。那这样子，那比如说，那你那时候在做的时候，家里会不会觉得说，这个担心你是不是生计的问题啊，或者是传统价值观觉得说，你找个好工作就好了，你搞这些有没有？会有这个声音吗？你说以前吗？对啊，你现在你应该不会了，现在存款不给他看，好吗？没有，太夸张。没有，以前也没有，就是要商业。在想说，对，我是说家人开始看你重心开始往那转之后，会担心你，或者是说觉得说，你这样栽进去这个，对，怕那个要弄一弄，结果从喂饱你饿死这样子。对，是不会，因为之前养的时候，就是设计的工作，其实也都还一起在做着嘛，所以那个其实应该不会有这方面的担心。所以家人还好啦。对啊，就看自己长这么胖，应该看得出来我吃的蛮好的。而且你熬夜啊，这个都要弄到2、3点熬夜。那个不要告诉他。不过我这样听下来总结就是说，反正你要做任何其他延伸发展之前，你要先想办法让自己hold 住，对，稳住，然后让自己应该是说不要为了喜欢或者是兴趣，然后就做太那个怎么讲，就让自己冲动的，让自己的状况让家人太担心。可是你那时候可能或许你做设计工作还算 OK， 然后你至少不会说穷愁潦倒困死在路边，没有为了理想然后之类的，然后就把自己搞死。对，这样我觉得算蛮成功的转型诶。对啊，就是其实我觉得是运气啦，然后就是也有真的是很多朋友帮忙，然后就是可能给我建议啊，或干嘛的这样子。所以不过我觉得他还有个厉害的地方，就是他挑对战场啦。像他就讲什么甲虫啊、秋行虫啊那种，都去找那种血海。对，血海。对。好啊，那 Slash 你有什么想要做补充的？可以了，我们就到这里。好啊，我们随便聊一聊，时间就差不多了，这样子。对，再继续聊下去，在第3集。要第3集。对，我们在第3集这样子。还有什么？其实我们其他的都没有聊太多。对啊，要不然那个等一下关机再问。不过其实这样收获蛮丰富的啦。对啊，那剩下的，除非啦，你听到这边，你这2集都还听完的听众，你如果真的想再听一些什么，欢迎大家留言。好，我们就为这样子就来再做一次，再请我们常专家来再分享一下这个开外挂，这样子好不好？很开心跟大家聊天。好，那就我们就谢谢我们的螳螂达人谢谢大家，谢谢主持人。好，以上节目感谢诚心开发有限公司赞助播出。